你们吃过最贵的泡面是多少钱一碗？我们今天来吃个天价泡面。哦，这个就是泡面加牛肉，是多少钱？25的，25块的啊、哦。你这一桶卖25，利润可有10块啊？啊，利润有10块吗？没有，哪里利润有10块啊？牛肉的泡面的、哦，哪里那么多？很贵哦，25块很贵啊。贵，十五还贵啊！这个时候还贵，贵啊！师傅觉得他家味道怎么样？25元。这种肚子饿什么都好吃啊！这话对了，是饿的时候什么都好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是来到了福建的石狮啊，看这个是石狮青纺城，然后这边的话是石狮服装城啊，据说这个地方是整个亚洲最大的服装批发市场啊。我们今天到这边来吃个泡面啊，据说是天价泡面，看已经有很多人在这边排队了啊。我们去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泡面，哎，这么贵的泡面怎么不吃完呢？太浪费了。你小组长一直一两个两个卡位的，没有20的，最少25的，就泡两碗20的。现在起步就是25哈，起步都是25。我们来看一下25的牛肉有多少啊？继续收款50元。哦，很多嘞，50元，25就是25。对。哥们是要了两桶泡面啊，50元。哎呀，不要鸡蛋。你要加鸡蛋？不要。鸡蛋还加。蔬菜包。坏蛋。两份，你一份加牛肉，然后一份加那个碗跟鸡蛋。可以。你要25的啊？啊，我那个两份的。啊，25的。小心啊！哇，一份要加肉圆鸡蛋啊！我看现在是拍了有1分多钟，然后这边已经有卖出几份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份出去了啊！昨天我们过来都没有了，我是第二天过来。今天早一点。我是第二天。老师，哦，还可以加汤啊。厉害啊！今天是准备了多少桶泡面是吧？这连这一箱12桶下去都50多了。50多桶啊！大家来都要泡面，哪里拍？你可以拉进回收吗？啊，回收这边，你忘了，我等一下去倒。我那个不行。好，你要全部牛肉啊？啊，可以。板筋要不要？可以。嗯，板筋牛肉，这一碗多少钱？这一碗25的。你要25的还是要多一点的？牛肉。啊？牛肉完了吗？加一个。里面有肉圆，加一个有板筋。还有牛肉丸，还有加鸡蛋，还有要更多的呀？还有40都有哦。哦，还要40？人家有40、35。哦，那40的这牛肉就装满了啊，已经装满了哈。5万米。我们镜头一直没停啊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就这一会儿的话，就卖了有10桶应该有了。现在蹲着网红了，一桶是25，10桶，这短短可能20分钟就卖500块钱了。变了，小董不懂吃，撑不吧？撑不吧？咱们滚了，这么多牛肉，撑着点过人哦。啊，你这一桶卖25，利润可有10块啊？啊，利润有10块吗？没有，哪里利润有10块啊？牛肉的泡面的，哪里那么多？没有这个碳呢，还要做木炭的，还要10块，还要料呢。下边还有碳哈。你要什么？
两块嘞，我两块，我三十块。两块。赚五百啊，五元五块了。啊。两一分。五啊。五元一个，这干什么呀？嗯。哇，看到我都饿了，说实话。汤差不多卖个六块五块。一休喊25元。你们见过这个场面吗？排队吃泡面。一休喊50元。三家分摊的。哦，有三家呀、啊，三家哦。都是他的。哦，有开连锁店啊，现在。没有，就是前坑那边那一家。哦，那一家也是排单的，我女儿的。哦。你也吃泡面哦。好多钱。你步步加大了，五幺一五幺一，这边又来了两个美女小姐姐，这个生意真的好。多少钱一份？这是最少25。啊，你包了25。嗯。一级收款25元。你50到了啊？一个馅饼。六个馅饼。这一桶马上就没了。加蛋还是全部牛肉？一起收款，要30的还是？加一个蛋，加一个蛋就好。要30的还是？当时我付了25块。啊、哦，一个蛋就好。你不要吃掉，你别浪费啊！中午吃饭了，一直吃。你叫一下葱在不啦？嗯。谢谢。你帮加个饭了快。你这没 有没有小份的、啊？小孩子吃的小份的有吗？有啊，你按用用来打一碗啊。用这种打一碗啊？你是要吃面还是要吃汤啊？还是面？随便你分他吃啊。我又不吃啊，我还是不好。哎，这种没事，你就当我弄个25的，弄个25的。没有了吗？肉泡面啊？还有吗？如果能还有吗？里面没有了。我过来就搞了。25元。没有。啊，你弄个一只给我两个，一只两个弄哟。嗯。好吧，好。我在，好。好，你全部你弄，还是不能加酱？啊？不加两个，我加五吧。牛肉吧，牛肉吧，你要不要吃蛋？要不要？还是肉圆，肉圆。那还是肉，牛肉。是真的火爆啊！你叫三份，多少钱？就是普通的这种两份，然后一份不要泡面的，两份有加泡面的哦。好，那你先付一下。啊，多少钱？两份泡面的哈、哦，两份泡面50，两份泡面50，再一份15，一份20的。两份泡面50。西餐位，西餐位，西餐位。嗯，这个西餐位啊。75，还有碗，那不要放后面，放不上。啊，那些总算。这边两份泡面的要加蛋了，埋蛋了，埋蛋了，埋蛋都给你多加一点哈，埋蛋就你最后40了，埋蛋就给你加肉圆了，肉圆，我不知道是有加蛋跟没加蛋是这个70，就是你要35也可以，你要25也可以，都给你一点了，没有加蛋，如果你加肉我会少给你，最好点汽车位哈，面惨吗？20到50是吧？你要35嘞？哦，我要25的。啊，好了啊，25的。70啊，对吧？70对吧？对。70。一问20的话。那你没有蛋多加个丸子可以吗？有丸子吗？我们要一份25的。没有了。你们每天生意都这么好吗？是吧？嗯。哎呦，这个生意好啊。哎，不要，我只要这个菜包。大家一份25，马上了，支付了哈。好，你给我就好嘞，谢谢啊。25，哎呦，还有点烫。来，我们找个地方先让它泡一下啊。哦呦，生意是真的好。找一个能蹲人的地方啊。哦，有点烫，有点烫。一份25啊，老板讲说一份其实还挣不10块钱。哦，看。哦，你看这个吃的干干净净啊，这两个人啊，这里边还有一点板筋。5 minutes later， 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是泡了有5-6分钟的样子。哇、哦，看这个是20块的炸
一听25块的啊，乍一听感觉很贵啊，再一看这个感觉哟，哎还挺值啊。正常买一包泡面应该是4块5到5块啊，在火车上吃应该也得将近得10块钱。这个这么多的牛肉，这个是卖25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来，我们尝一尝这个牛肉到底怎么样啊？很多人来，一是好奇，第二我估计就是为了奔他这个牛肉来的啊。尝一尝这个牛肉味道怎么样？我先把口罩摘一下啊。哎呦，哇，牛肉蛮有嚼劲的，哇香。哦，这是板筋吧应该。哇，不愧是板筋啊，比牛肉更能嚼。来尝口泡面。哦，烫，正如刚有一个大哥讲了，我说这个味道怎么样，他讲说饿的时候吃什么都好吃啊。我确实饿了啊。香。